IDF 和 F-16 战机抛出热焰弹，对抢滩的敌军船舰模拟炸射，迅速脱离战场。接连几波炸射，战机引擎咆哮声划破天际，敌军部队这时逐渐接近海滩。岩镜蛇战斗直升机立刻出动，对敌军发射地狱火飞弹，而且是实弹射击。飞弹发射的巨大声响相当震撼，阿帕奇直升机火力支援，实施第二波射击。岸上的自走炮部队对着海面船舰集火射击，海上两艘基德级巡防舰联合陆空火力歼灭来犯的敌军，感觉很震撼了。你觉得什么最好看的？阿帕奇，怎么说？以前没看过。汉光三十六号演习上午在台中甲南海滩实兵实弹预演，虽然没有对外开放，但岸边一早就有军事迷前来卡位拍摄最佳画面。